外面下雨了，卢卡。你又下大雨了呀？下大雨还出去吗？下大雨要出去？下雨了呀？嗯，下雨咱要出去吗，李友？李友不出去。又生气了啊？他不敢说，说着小狗狗听不了的话。我好早之前呢买了一个狗狗的雨衣，后来让利奥试穿过一次，但从来没有真正用过，因为从来没有下这么大雨的时候出去过，所以今天就让利奥穿着这个雨衣出去。打开利奥，披上。因为只有一件，所以就只给利奥穿了。那边的小狗狗也有一个小雨，不管雨衣什么样，咱这尾巴得翘起来。好了好了，出来了，不让洗澡了。哟，卢卡出来了，走。哇，都卡好像现在很激动。嘿，开心到猪叫。打完了，Later。他俩现在的毛呢都干了，雨衣也干了，所以现在我们让卢卡试一下这个雨衣。来吧，卢卡。Good boy，卢卡。好了。今天雨下的比较突然，就没来得及给卢卡买一件雨衣。那咱们下次给卢卡买一件，好不好，卢卡？好。